你看2019年3月10号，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的埃塞俄比亚的航空公司啊，不是有一架飞机嘛，157人全部死亡嘛，啊，没有一个活着的。你们知道吗？啊，有一个人叫马奥罗啊先生，因为迟到了2分钟，他没有登上死亡客机。他有一个故事啊，他这故事我看了之后，我一定要告诉你们的。就说明了人呢还是有福气的。你看空难的当天3月10号啊，这个马奥罗啊，他在脸书上以我的幸运日为其透露了自己购买了这班客机的机票，他买了这个机票，但是呢他在登机口的关闭的仅仅2分钟后，气喘吁吁的赶到那里，哎呀，我要上飞机，怎么样也登不上飞机，人家他跺着脚，机场工作人员不但不通融，就叫警察把他带走去问话了。他们说我们先要核实你的身份，如果你有没有登记的登机的原因等等。实际上那个时候啊，一边在等的时候，一边他们机场里已经知道这个飞机失事了。那机场没告诉他，这警察呢就把他当成会不会这么多人都死了上飞机，就他没上去，他很可疑的。然后警察呢就特别的这个盘问他，没想到他火大，他说我有时间跟你们逗着玩吗？我要上飞机啊！结果一阵盘问之后，警察确信他没有耽误是误了飞机，而不是故意迟到或者造成客机失事的罪犯。这时候才告诉他，他不应该抱怨，你应该感谢上帝才是，因为你是唯一的一位没有登上死亡航班的客机。没想到当这个马奥罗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他在那里惊呆了。迟到2分钟逃过了生死劫呀！所以一切都是因缘果报。有一些人他不相信轮回，他不相信因果，世界上他觉得人死了就没有了。想一想，很多人死了，为什么还会做梦做到过世的人呢？实际上他就是有一种神秘的力量。所以如果你否定终极的存在，你就堕落了佛法的断灭论。这就是为什么现在每年有100万人自杀的缘故，因为那些人他认为我自杀了，我一了百了，没事了。台长告诉你们，你自杀了，你可能到下面去了，受更多的苦难。所以再怎么样困难也要活着，千万不要耽误自己。记住了，一个人只要坚强的活着，他就会有希望，有希望他就不会失望，不会失望的人就永远离开了绝望。因为我们现在每天对生老病死充满着悲哀和恐惧，很多不学佛的人醉生梦死，解脱无门，天天活在失望和绝望当中。我们人如果不知道今后的去向，就像一个人开车不知道目的地一样，心中会没有方向。归虽行缓，缺寿千年，但终有一亡我们的生命的路上没有冠军的，因为人人每一天都在接近死亡，死亡是人的必经之路，所以不要再去恨别人了，因为你看他一次就少一次，你恨他一次也会少一次。很多动物生出来就是被人家宰杀的，我们人生到人间就是烦恼不断，一直遗憾很长，生命很短。